然后机器开机之后，打开这个5.4.49，能看见了吗？5.4.49，双击打开。打开，通过手动，这一块是手动，移动 X 键是往机器往前 ，X 加是机器往后，Y 键是机器往前 ，Y 加是机器往后 ，X 键是机器往左 ，X 加是机器往右 ，Z 键是机器往下 ，Z 加是机器往上。然后我们首先把那个材料给加持好，然后移动机器，然后我们上下刀。6个刀哈，6个的夹套，6个的刀，你把刀先塞进去，塞到这儿就行了，不要夹着刀刃。拧上，然后上面用22的，下面用30的，然后拧紧刀之后，通过控制系统移动机器，手动移动机器，找到机器的那个起始点，看机器，找到机器的起始点，要雕刻的起始点。移动机器使机器，当机器刀尖快挨到那个材料表面的时候，在这边，我们刚才连续按照不松开的时候点动，现在我们使用0.5毫米，这是步进，然后我们点一下子，刀尖就会往下下个0.5毫米。当刀尖接触到材料表面的时候，在这边弓尖坐标点一下子变成0了，这叫清零。清完0之后，点自动，然后右键卸载，右键打开并装载，找到我们刚才做好的那个路径 NC 路径，比如说我们这个545这个路径，点它打开，路径就进入了。进入了之后呢，然后我们把主轴转速调快，然后进给速度先调慢。然后我们点这一个，上面这个三角号开始，点开始，机器就开始加工了。当机器加工一段时间之后，我们可以加快速度，就可以了。关掉。